Alright guys， 欢迎回来 Rock 频道。相信大家看到影片的开头呢，应该知道我今天想跟各位分享的就是龙香跟 EU 的联名。对，这次呢我拿到了大部分的单品，不是全部啊。我就想跟大家来一个简单快速的分享。讲到龙香呢，各位应该不会陌生吧？看到这款饺子包应该就知道了。眼熟的朋友扣个一看一下。那么这次龙香呢，跟陈冠希与 KBLY 的品牌叫做 EU Emotionally Available。搞了一件大事，推出了这一个联名的系列。那么现在大家在画面上看到这一款呢，就是这一次联名的限定版，叫做冠军紫的配色。但我不确定各位现在看到这条影片的时候呢，还有没有机会入手这个冠军紫啊？因为它在国内呢是筹钱发售，并且呢是中国限定，然后全球限量，比较罕有的这样一个配色，蛮值得收藏的。但是没有抢到的话，也不用太灰心。还有黑色这个王者系列，我觉得也很不错，这个还是蛮大机会可以入手的。那么除了大家平时看到最多那些纯色的经典款，还有我刚给你们看的那些 EU 联名的这几样单品呢，其实早前龙香跟很多其他的潮流设计师、时尚设计师也出过一些联名的合作。我简单举几个例给你们看一下，大家知道著名的鬼马设计师 Jeremy Scott 啊，这里是他的一些过往的联名作品，大家可以看到还是蛮有 Jeremy 自己的影子的，很活泼，很鬼马。然后现在这个呢，就是 Who by Air 之前的联合创始人，他是叫 Shane Oliver。那 Who by Air 这个品牌呢，各位可能之前也有所耳闻了，它算是一个蛮 OG 的高阶品牌了。当然还有龙香自己，他们也有自己品牌的专属的一个 monogram 的一个图案呢、就是之前那些 LGP 系列的一个产品。那么感兴趣的朋友呢，可以再去了解一下，做个功课。他们之前呢还有更多一些作品，我觉得都蛮有意思的。那看完这些呢，可能各位也发现了，龙香的这些设计师联名给到设计师的设计自由度呢是很高的。很大程度上原因呢，应该就是龙香的这个包采用包身材质的关系啊。它这材质呢就像一幅优质的画布一样，给到设计师非常高的这个创作自由度，然后让设计师有很大的发挥空间去做各种天马行空的想象。各种创意。那么这一次的我拿到的王者系列尼龙包呢，采用的是这种环保再生的尼龙面料。另外呢，小羊皮的款式就采用了龙香他们家独有的这个美丽丝小羊皮。其实从材质上也能充分体现龙香这个品牌，从1948年创立到现在呢，一直秉持这个 DNA， 就是法国奢侈品的这种优雅，还有这种敢于突破传统的精神啊。那么这是联名的另外一方 EU Emotionally Available 呢，就是陈冠希跟他的朋友 KBLY 在一次偶然谈话中提到的一句话，冠希哥说。I'm emotionally available right now, but I'm physically present. 其实也代表着一种情感关系的反应吧。那么这也是 EU 这个品牌应运而生的一个由来了。OK， 那知道你们懂急了，我们现在直接看产品吧。我尽力在画面上，把我肉眼看到这种材质的这种质感呢表现出来给你们看。就像我刚刚提到的，尼龙这款的包身呢，采用的是环保再生尼龙的材质，再加上尼龙本身呢有高性能耐用的属性，整体视觉质感呢就看上去很结实。那它有一个标志性的翻盖设计啊。这个设计就十分具有龙香这品牌的辨识度了。细节方面可以看到各种辅料，包括拉链头啊、扣具啊，全都是龙香自己品牌的 logo。然后整体拉起来非常顺，皮质的部分呢，它是这种非常厚实、非常硬质，然后做工特别好，手感不错。正面这个大的印花呢，这里印的是 Be a Champion Long Time， 这里其实是玩了一个小的文字游戏，就把龙香英文名呢做了一次解构重组的感觉。重新展现这个品牌名字的同时呢，又契合了勇于突破、挑战自我的精神，还是十分具有玩味的感觉。当然了，这一个 Be a Champion Long Time 的整个印花呢，也在这次联名的其他单品上有出现到。大家再看这里，开头这个 Professional， 还有底下这个 Heartbreaker， 也跟 EU 这个品牌有一个小小的算是隐藏彩蛋一样的这种呼应。那由此可见呢，整个联名系列设计非常大量的细节，不遗余力的想要把双方这种想法在这一次的产品上展示出来。那同时呢，侧面大家可以看到。这有一个车牌的设计，这是欧盟的车牌啊。然后它上面的这一个印花的数字呢，就代表着这个单品的款式型号了。欧盟车牌 EU 嘛，又呼应到了 EU 这个品牌的名字，就是特别好玩。那么同样的内容呢，其实不仅仅是包身外面，包内侧里面也有，还有一款小羊皮的旅行袋，据说是陈冠希本人最喜欢的，但我拿到手我也非常喜欢这一款，特别大，然后它整个质感呢非常的好，非常舒服。他们当家这个美蒂斯小羊皮的特点，它就是融合了山羊皮的坚韧和绵羊皮这种柔软，非常轻质，非常的有韧性，手感特别好，我要抹上瘾。那翻盖部分呢，它这里用了一个白色皮牌，对比起全黑的这个包身来讲呢，非常跳脱，有个点睛之笔的感觉。冠希哥呢，他之前在采访的时候有透露过，这次联名的这一个主题是想讨论深爱、心碎以及内在的力量，希望通过这次联名传达出一个敢于直面生活、挑战险境及永不言败和无所畏惧的这种生活态度。
也非常的成关系了。这个拳击精神和拳击台造型的这个 logo 就是这一个皮牌，也出现在这个小羊皮系列的其他单品里面，就像这款女包一样，也很适合用来送女朋友，超棒，就很能体现这种、充满擂台感的这种顽强的精神、就算暂时被打倒没有关系，重点是你能多快再站起来。就这一类材质的包呢，能做到实用性和美观性兼顾，并且不失这种品质感与优雅的这种视觉效果，我是真的爱不释手。而且它可以双肩背。那么介绍完包款呢，我们看一下服装的部分啊。我拿到这几件衣服，质感我觉得都特别好，尤其是黑色这件 T 呢，它采用的这种纱织密度特别高的棉质面料，要配合它 EU 这个当家的这个融化的新的这一个 logo， 上身效果真的很好看，非常出色。同时还有两件长袖，这两件长袖呢也是纯棉的，并且它是植绒的面料，然后上身质感也不错，就是柔软的来呢又有厚实，然后它廓形感特别棒。正面呢就是这一次龙翔和 EU 联名的 logo， 然后反面呢这一件就是拳击擂台造型的这个 logo， 然后这边这一个就是 DHM Long Time 的这个印花了。那从我拿到手这几样单品呢，确实我也能感受到他们这一次联名的合作呢，确实真的是诚意满满，好几件单品都是这种手快有手慢无的这种限量系列。具体的信息呢我会再列在屏幕上，除了小程序天猫旗舰店还有线下店以及 EU 的线上店铺，当然还有 Juice 都会进行发售这个系列，大家可以截图关注一下，如果你感兴趣的话呢，记得不要错过了。 OK， 那么简单总结一下吧，龙翔这次跟 EU 这个联名的系列呢，我觉得也是带来这种奢侈品跟街头服饰或者说潮流文化之间的合作的这样一种全新的体验，让我们感受到潮流文化或者说时尚街头这种概念。潮流文化呢会包含有一些街头的 DNA， 包含这种精致的生活态度或者说生活方式，其实也证明了这种现在当代时装的这个文化也是越来越先进越来越包容。那看到这里呢，不知道各位有没有对龙翔跟 EU 这次联名感兴趣，如果有的话详细的信息大家可以去关注我以上提到这几个平台的官方账号了。 OK， 那么这大概就是本期影片所有内容了，感谢你看到这里，希望对你们有帮助啊！如果你喜欢的话，记得给我一键三连，如果你还没有关注我，就点下订阅了。那我是 Rock， 我们下次再见吧。